在室内写生的时候，光线往往会比较杂乱，这里有窗户来的光，还有这上面天花板上的三个灯，所以呢我会需要一盏台灯。好，我打开台灯之后呢，我们看到我们的物体它的光线啊会比较简单，也会对我们画画来说会比较更友好一些。当然我们可以把这个光线呢控制在左边或者右边，像这里的话呢，我这边是凸显了我左边的这个光，让右边啊哪怕这个盖子处于一个暗区啊。好，大家现在可以看到啊，这种静物的光的主要部分呢为这个左边的橙子啊，右边这个盖子虽然很亮，但是我让它会处于一个比较靠后的比较暗的这么一个位置。首先起稿的时候呢，我用这个松节水掺一点赭石啊熟褐去做一个啊薄薄的一个起稿，大概的位置确定一下。可以通过控制颜料和松节水的比例啊来做一些明暗的一些控制。这是这个罐子的明暗交接线啊，明暗交接线可以去强调一下啊，甚至可以直接拿这个黑色。好的，这个基本的底型我们就打好了。我们首先可以从这个罐子开始，这是亮面在这边啊，我们可以用一个灰色。先去给它涂一遍。最必要的地方呢加一些黑啊。中间这边有个那个橙子的反光，我们可以暂时不要去管它。这个盖子的明暗交接线啊，分成两段，分成两个半段啊，下方的半段在这个边，上面的半段呢则在这个盖子的另外一边。在背景处可以涂一点紫色啊，以这个罐子的投影啊，我们都可以用点紫色，此处可以让它将模糊一些啊，要模糊一些没关系的。因为这个面属于一个光线不充足的一个虚面，你会发现这个背景的颜色跟我实际的颜色是有些出入的。那我之所以选择紫色呢，因为我这边的主体色呢是一个黄色啊，用这种淡淡的紫色可以跟黄色呢成为一个互补啊，成一个补色。这个黄色呢会给它一点稍微暗一点点啊，因为它毕竟还是属于一个暗部的这么一个东西啊。明暗交接线就在我手心的这个位置，暂时我还没有去弄它，因为它不是特别明显。这边我甚至可以加点绿色，让它感觉冷一些。橙子这边我们可以从这个暗面开始着手啊，这样一样的我们可能会用到一些赭石。好，这边的话呢统一为一个暗面，我们可以去大面积的不要去在意太多细节，把这边全部包括这边的投影都用二分法啊，明暗二分法把它分成亮面和暗面啊。当然这边同样的明暗交接线啊，以下皆为暗面。好，这边的给它一些破壁啊，进去点没问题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这边可以在暗面中加一些细节。好，我这边主要用熟褐啊。
跟这个长城之间的它这里一个投影啊，反光处呢，黄色的反光处呢，常常会用紫色啊，这边我可以用点绿黄绿色做它的反光。啊，去画这个亮面。油画的一个好处就是它干的时间非常慢啊，这样的话可以有很多的这个操作时间。那操作时间越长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达到啊，画到更细腻的画面。但是在油画写生中呢，我们这个需要控制我们的这个时间啊，我们不可能一直画，所以呢，我们很多时候需要做一些简化的。哎，为什么这边少一块？这个亮面呢，我们需要用上非常干净的这个葛黄。这边的灰色我加了一点普蓝，让它这个灰更加的丰富一些。后面的话呢，可以加点紫色。这边可以加点紫色。这边的反光啊，我选择用赭石跟土黄。基本上等于一个镜子啊，把这个橙子呀一模原原本本的照了过来。上面这边呢是比较黑的啊，对应着是这个橙子的投影。这个后面的这个罐子我可以简简单单的弄一下就好了，不需要花太多的这个精力去画细节了。这边我再强化一下它的明暗交接线。小数字，三个孔，
高光呢是有好几个的哈，一个是我这个主灯的，还有几个来自于我房间的这个灯啊。我可以选择性的，不一定要全部都要换，我可以选择性的话一个或者两个哈。像是这个橙子的高光呢，我们主要是这样点上去，因为橙子表面有一些这个颗粒感。